在胡军这里也是自己的妹妹，只能自己欺负呀。妹妹说刚上小学被同一个大院的男同学欺负，和爸爸说的时候，胡军在一旁沉默。胡军就在旁边一句话没说，胡军很少这样。我们下午1:30上学了，我那个同学跟猪头一样的就来了。完了，当时一进我们班，我就看着他，就看着我，你哥干。但就是这么护妹妹的哥哥，却还给妹妹打气。我给自行车打气，那个我妹就在旁边。妹，我突然把气瓶就一拔，我说妹，你想飞吗？妹说想啊想啊，就把这个那个机密信就塞到妹的鼻子里了，刚要往下打，嘣的一下子被我爸打翻在地。这要一下去，那眼睛耳朵不全完蛋了。但是我的心是不好，谁让我妹飞上天？